今日新闻头起先来看花莲台北线甲中环公路，这几天因为落雨加上低冻，是有袂少土石放落来。这台北线181公里迄搭，即阵是有工程咧做。不过今日早起，煞是有一个工人驶山鸟，一困运伤济石头，怎动头轻倒栽。这假使是几个人摔出来，去互山鸟缀掉咧，不幸死亡。 台北线中华边道因为连续大水雨，加上前几天的嘉南地震影响，9.2公里所在对市民连假头一天就出现路石崩落，抢修人员清理时要随时注意落落来大石头，情况真危险。那开动机下的工人真烦恼，连监看安全人员也真细腻，将有伫市民连假只要一天开放车辆来通行。然后开始坍方，那加上这2天的下雨之后，它整个坍方。 有极具严重。那个边坡其实我们用空拍机看过，它上方高达了300多公尺，那整个坡面上都是还有浮动的土石在上面。那我们现在已经加注一组人马，要开始往下做一个临时保护的喷浆。那同时也会在道路上做持续的清滩。 不过，上款伫台北线181公里所在的修路工程，初6早起，晚11点外开始发生意外。石头那个大的那个太大的太重了。他是要挖到哪里放？这边。他就是要丢旁边而已。这大的那个太重了。一个卡拉机敢若用石头挖伤多伤重，机械手骨挡袂牢，起向头前，煞并且司机对驾驶座飞出去，扫这边坡的栏杆甲怪手夹掉咧，当场无性命迹象。有工程车翻覆，人员有受困之情形。 我到了现场后，发现患者无呼吸、无脉搏之欧卡氏患者。我们人员将伤患脱困之后，由我们新序脚车送往国军805医院。哇！根据了解，这10多人是这工程的工头，正伫做太鲁阁国家公园管理处边坡工程。不过，几件事故详细发生原因，由原等待警方甲劳动检查单位进一步调查。气象署讲，虽然这2天水气减少，不过北部又有1点仔雨，到拜三拜四方面晚近又搁爱注意雷阵雨，就惊落雨继续有落石。公路局也呼吁非必要，且唔通入去山区的道路。记者综合报道。